欢迎各位再次回到比赛当中来，我们继续为大家现场直播2013年中国羽毛球大师赛女子单打的一场半决赛。今天这场比赛，中国选手刘昕来对阵日本的高桥沙也加。这场比赛同样也是下半区的一场争夺决赛席位的较量。在上半区呢，中国选手李雪芮也是赛会的一号种子，他是在昨天的比赛里面呢非常轻松的直落两局，击败了新加坡的选手顾娟。第二局的比分非常接近，22-20，但是李雪芮还是保持了很好的状态。在刚刚的结束的全运会的比赛里面，李雪芮也拿到了女子单打的一枚金牌。她将在今天的晚上呢，这个晚些时候呢，来对阵22岁的泰国选手彭迪。在昨天的比赛里面，彭迪是击败了中国选手韩丽。现在我们看到的高桥沙也加在昨天的半决赛里面是击败了中国的姚雪，21-16，22-20。而刘昕呢是昨天面对队友索迪，因为可能考虑到是一场队内较量嘛，再加上两个人的体能消耗都非常的大，所以呢昨天的队友呢是退赛，这样刘昕不战而胜，进入到了今天的女单的半决赛。他的对手高桥沙也加是一名左手球员，两个人此前呢还从来没有过交锋的记录。刘昕的身高是1.71米，出生于1990年。90后的小将。对，他是那女单的两名教练啊，张宁和唐学华。这刘昕呢应该是属于全运会是故乡啊，他是辽宁本溪人。在这个全运会期间，我还去了这个本溪非常著名的一个景点，叫本水洞，中国境内最长的一条地下暗河，相当美。但是刘昕很小的时候为了追求羽毛球的梦想就来到了深圳接受训练，那之后呢就入选了81队，所以这次呢他是代表81队呢来出战全运会的比赛。然后刘昕在这次也成功的在全运会和李雪芮然后会师。所以说在女单的全运会的决赛中，解放军队获得了金牌和银牌。这场比赛的主裁判是来自于泰国。高桥沙也加呢也同样的非常的年轻，他是1992年出生的一名球员，身高是1.68米，比刘昕稍微的矮一点，但是呢在女子球员里面这个身高呢，在日本的女子球员里这身高算是比较高的了。他曾经在今年的羽毛球亚锦赛当中呢是获得了女子单打的第三名铜牌。刘昕这名球员他打球的风格还是比较的硬朗的啊，他也是一个进攻的选手，而且他的整个控制还是不错的。对，和从看刚我在全运会的时候解说的时候，刘昕在打决赛的时候他才带了一个护膝，然后到了现在是带俩哈。对对，所以现在的护具在羽毛球上面的就是用的还是挺频繁的，为了保护运动员的正常发挥。不过你这样是看到他在膝盖上如果打两个护膝的话，而且这么短的时间之内，这个我觉得第一可能确实体能消耗比较的大哈，再一个就是说可能确实是为了防止受伤带来更大的伤害。而且他的大腿上好像还有，就是整个消耗还是特别大。刘昕的目前的世界排名呢是114位，参加这个国际大赛的这个可能还不是非常的多。他在2012年呢，他今年一年应该是第一次参加这个超级赛。他最后一场的女单超级赛还是2012年的中国公开赛，当时他是在第二轮的比赛里边呢输给了泰国的英达农，也是今年的世锦赛女单冠军。但是刘昕在2011年应该是在德国公开赛还包括澳大利亚的黄金大奖赛上都是拿到了女单的冠军。2011年是他职业生涯中一个相对比较巅峰的一个阶段，他的最好的世界排名也曾经来到过女单的世界第5。
两个人此前从来没有交过手。从出手的力度上面来讲，明显刘鑫是占据着上风啊，他这个球会更重一点，而且场上的移动刘鑫也比他快很多。嗯，高桥沙耶加他姐姐叫高桥李华，好像也是日本国家队的，而且日本这位选手的失误，主动的失误还是太多了，而且都是一些就是比较简单主动球，对，看上去比较简单的地方，不会出现失误的地方。还是因为年轻，因为毕竟他也是1992年出生。今年的这个女单的阵容里面，只有李雪芮是一号种子，杀进八强的唯一的种子啊，就是李雪芮。所以不知道在这场女单里面，如果说是我们的刘鑫赢了，最后会失的会不会是？全运会的一场重演，这个一个星期都不到哈，又重演。对，放网的假动作再次出现了失误。其实这个球确实感觉难度也不是很大，还是高桥沙耶加在这场比赛进入比赛的状态来讲，比刘鑫要慢。这是怎么了？好像很奇怪哈，这个反拍的没看清楚，对，就好像没打到，没有打到这个球。刘鑫拿分了，但是他要求换一下球，可能是感觉到这个球也确实是球毛有折断或者是怎么样，飞行的线路比较诡异。这个挡网直接还是挡在界内。其实日本这位选手他后场进攻能力还是对刚才那一板挺好的，我觉得挺好的啊。可是他没有去连，他没有连贯的能力，他只有打一拍的能力。不，今天这场球比较可能是比较怪，我觉得全是自己失误。对，因为他是在比赛过程中呢是击败了那个伦敦奥运会之后的那个汪鑫，那场比赛我们没有来得及看，因为当时我应该是正在沈阳往北京赶的路上。那一场比赛汪鑫是两次受伤倒地啊，还打得非常顽强，但是最终就是被对面的这名日本选手给打败了。那今天呢面对刘鑫上场来看，完全呢就好像没有能力抗衡。11-4，刘鑫在第一局比赛里面领先7分进入到技术暂停。所以我觉得也是因为汪鑫啊做完手术恢复的时间太短，从整个机能来说，我觉得还不能够真的去参加比赛。对，我觉得你应该理解汪鑫，因为汪鑫进国家队的时候就蛮年龄蛮大的，对、所以我觉得他可能自己觉得想在职业生涯中能够有所再进一步吧。确实在伦敦奥运会上的受伤确实很可惜，此前他在国际大赛里特别是外战的成绩很好，还是尤为突出。对，在女单的这个一姐的争夺中，汪鑫也是很有实力的一个竞争的候选人。和在女单竞争一姐的这段时间里面，我们中国什么王宁、汪鑫很多都是去做过手术。对，因为在世锦赛期间啊，现在王宁不就是整个回省队了吗？他世锦赛期间，王宁和这个汪鑫其实都来到了广州，而且呢，汪鑫还担任了我们的解说嘉宾在前方。然后两个人呢，在休息的时候，就是为他们的服装赞助商呢来做这个推广。两个人还学习使用这个信用卡的刷卡机，长了不少本事。高桥沙耶加到目前为止啊，我们还没有看到他的太多亮眼的表现。虽然后场的突击有一板，但是大多是来不到这个机会，就因为一些比较简单的失误啊，比较低级的简单失误而葬送了，直接丢分。
正手劈掉对角挂网13-6，日本队追回一分。6-13啊！发后场的高远球。好球啊，那个头顶位置，滑板的技术。他的这拍，他的进攻还是很有威胁性的。最重要是，如果他想，就是表现出来，还是得连贯上。对，他想更好的去发挥他的进攻，他就要去增加他的第二拍、第三拍或第四拍的整个球路的连贯性。对，其实你感觉到他的这个进攻的变速能力很强啊。对，挺好的。对。掉一板，调起来，判断比较准确，这球出了边线。高桥沙也加连续追到了3分，8-13。依然发后场的高远球，刘鑫也是拉起来跟他控制底线的前场。放网，轻掉一板，这个抽球对角还是非常有爆发力的。再拿一分，9-13。你刚刚上来的时候有一点恍惚啊，在一些比较这个容易的球上面都出现了错误。现在高桥沙也加是打出了一个小的得分高潮。他那边场地稍微有点顺风，嗯。其实我觉得在开局刘鑫主动的得分，也是因为他在整个气势上比对方更足，一下子就让对方一下就是没缓过神来。嗯。其实我觉得现在的无论就是女单还是女双，你就不能太过于女人，不然你没有杀气。昨天咱们就说这个哈，嗯，这刘凤岩主任。对，刘凤岩主任。对，你不能太女人了，你太女人就没办法打下去了，以后就一定要有就是凶狠的那种状态，就必须要吃掉你。刘凤岩主任已经退休了啊，从这个评语中心的这个主任的位置上面退休，他现在呢是在国际羽联担任副主席。那这几个球的在日本选手的处理上，他还是要求的太细腻了，就是因为他要求的太细腻才造成了自己的失误。昨天在节目里面我们也说了这个女单比赛的这种格局，还有他的一些风格啊，基本上属于这个女汉子的啊，就是要把自己看成一个男人你才能获胜。要求好高啊，我想宫崎超的时代已经一去不复返了。嗯，他的这个突击变线能力还是很快的。对，他的这拍突击还是特别快的。对，变速能力挺好的。从初拍的变速能力上来讲，他的这个移动的速度现在没有太看出优势。他虽然1.68米，比刘鑫还矮3公分，但是在跑动上面来讲还不如刘鑫。判断准确。那他还是自己啊，这要求太高。要求太高，他打得太过于细腻了。嗯。你看他的跑动感觉不是很好，但是他就是初拍的这个变速很强，手臂的力量啊，他的爆发力很好。对，手臂力量爆发力很好。
日本的女单现在还是算是比过去强很多。嗯，刘鑫摔倒了，需要擦一下汗。网球是擦网球。刘鑫在出球的弧度上还是我觉得还是要再高一点，他的特别是反压对方的头顶位的时候，经常被对方直接扣杀对角线。经过了这个全运会的频密的赛程之后，现在很多中国的顶尖的羽毛球运动员都属于在调阶段。因为这次没有机会到锦州去看比赛啊，这个现场全运会的气氛怎么样？就是从观众啊，包括你觉得这个城市的羽毛球的这个普及的和影响怎么样？我觉得保安比观众多。可能太过严格了哈，保安措施太过严格。说 我听说说是一个观众配一个保安啊，两个，那特别严。可是锦州的羽毛球的业余选手水平挺高的。嗯，李永波教练，李永波教练也很辛苦，他也是从辽宁直接赶到江苏的。再看一下刚才高桥晒家是怎么样摔倒的啊，这一步的灯胯已经到了极限了，还是没有够到球。假动作的使用。因为日本选手在追分的时候，我觉得都还挺好的，挺稳健的哈。往往他就出现了一些，就失误。这种失误其实就有点像，就跟初学者是一样的，经常打到拍光，要不就是主动的、很轻易的、随意性的就失误。所以不能保持一种稳定性，这对于在比赛中是特别难到。获得好的成绩，接发球也是使用了假动作啊，结果这球还是被拐出了边线，这样第一局的局点已经出现了，20-13，刘鑫有7个局点。反拍的勾对角，这球出界了，这样我们看到刘鑫还是界内啊，看一下。这个裁判，我们对面的这个丝线啊，没有做手势。界内，后场的调动，压制底线，直接一板杀，挡起来，反击了。这就是说，我们看到这名球员他还是有。非常快的啊，这个起拍的变速能力，他的技术特点还是挺突出的。嗯，其实就看他如何去稳定他的技术特点。
吊球，居然是一个滚网啊，连续追分。两个人摔倒都是在蹬胯的动作上面做到了极限，还是不能够够到球。这个反击能力还是挺厉害，挺可怕的。你看刚才呢，在有局点的情况下没有拿下来，又连追了四分，比分上出现了一个第二度的追分的小高潮。南星还是局点了，但是也浪费了四个局点。刘星的球还是出的太高球啊，刘星的高球都具有攻击性，他打的是平高球，所以如果说对他没看清楚对方的就是动向的话，就很容易被对方抓突击。终于出界了，刘星的这种大声的喊叫也代表着真的是挺烦的，对方这样连续的追分，这样21-17，刘星还是说锁定了第一局的比赛胜利。全新境界，全新 RAV4 澎湃上市，一汽 Toyota。更多体验，更多表现 ，More in me， 给我更多鸿星尔克。劲霸男装携手 CCTV 五为您呈现精彩斯诺克赛事。百年罕见的热浪还在持续，哪里都这么热。横扫热浪，冰爽直达，哈尔滨啤酒。面子大，负担小，空间大，限制小。凌志 M3V3 黄金小排量，体面大空间，东风风行。欢迎各位再次回到比赛中来，体育频道正在为大家现场直播2013年中国羽毛球大师赛在江苏常州来举行的这一站比赛。现在是女子单打下半区的一场半决赛，中国选手刘星和日本选手高桥沙也加两名90后小将之间的对决，在第一局的比赛里面呢，刘星是21-17先胜。今天呢，在北京演播室当中陪伴大家来收看比赛的是童可欣和龚伟杰。刘星要注意，他现在所处的这个场区呢是稍微有一点的顺风啊。在顺风的情况下，就是运动员的速度就必须比在逆风的情况下还要快。因为在增加一点更多的控制就是需要，对，因为在你顺风的情况下，对方就是整个控制上会比你突出很多，因为特别是放网和退后场这个环节，所以你的移动不快的话就很容易处于被动的状态。高桥沙也加还是有一些这个他的突击变速的能力还是
在上半在第一局的比赛里边有一些这个灵光闪现，看到这名球员还是很有能力的，只是说今天呢也出现了很多无谓的失误。日本的女子羽毛球运动员她们是非常爱美的，而且就在国际羽联呢也是推行裙装之后啊，日本队是最早响应的啊，她们的女球员呢在上场的这个装扮上面还是很花心思，无论是在发型还是在比如说指甲呀，包括她们穿的这个球衣都是非常有美感的。对，我觉得爱美之心人人有之，对于观众来说，他也是对观众的一种尊重。对于一个项目来说，他更好的是让对，就是让观众去欣赏。对，赏心悦目的美感。但是我们这个中国队里面有一些运动员是就是宁可打死也不要穿裙子上场的，比如说是于洋啊，于洋就说我绝对不穿裙子，我这不喜欢。实际上在生活当中也是相当小女人的一个东北小姑娘，但是呢她在球场上面还是愿意展现硬朗之风，只是还是一种习惯嘛。如果说羽毛球发展一开始就是穿裙子，就他大概现在要穿短裤的话，他也不习惯。新的杀掉结合还是防守的不错，搓球啊，再掉一杆，非常好。这两个人这一拍打得非常好看，刚才这一分啊，真的是尽显羽毛球的魅力。其实从这拍来看，你可以看出日本队的选手他尽可能的就是，你看他的这个推勾球，然后他整个场上的速度他加的特别快，可是他有点盲目。其实刘星是知道的，因为他在对方在逆风的情况下，他的往前的快推和快放肯定会加强的，所以刘星刚好也抓住了他的思想。其实在比赛中就是斗思想。对，所以刚才这一分还是对羽毛球魅力有一个比较清楚的一个诠释。前面这一分很明显，日本选手他很快，可是刘星还比他快半步。出界了。刘星那个觉得在，我觉得在对方的这个转体的对角使用上面还是说比较多的，转动能力差一点的球员，他们你可以在比赛的过程中多使用一些对角。全是自己的主动失误，往前是抢得特别快，可是他的，我前面也说，第一局就说他对自己的要求实在太细腻了，你抢放嘛，你就可以了，他非要出滚网，要求有时要放下来一点，因为他第一局打的是顺风，所以说他的风会带动一些球速。在逆风的情况下你还是要加点力，刚才就让他给搓到了，反拍这次真搓一滚网。刘星也是提出擦汗，
这种中半场日本选手一般他的进攻还是很难救起来。这球也是挑球了以后这个擦网没办法。而是要我觉得在正拍的前后场的调动上面来讲，对于日本的高桥沙耶加没有什么，你看他步伐不需要移动的，所以这球放比较盲目。这也是因为刘星他在顺风，他对于他的出高远球底线他会有些犹豫的，因为还是害怕失误，怕控制不住。我的意思就是还是多对试试对角的线路哈，前后场没有问题，但是对角的线路我觉得至少从目前高桥沙耶加的移动来讲，我觉得他在转体方面还是比较慢，而他这个在一侧的这种前场和后场的上步伐还是比较快，所以他直来直去很快。对，直来直去，我就说应该试试对角。这个他还是挺喜欢发这种高远球的，实际上有很多的女子的球员呢也是说防止对方的这个接发的时候直接下拍，直接进入到下压的这种杀球，他会发不太使用啊，他会发短球。对，你看李雪芮为什么发短球，他因为他的整个抓球和前几拍的意识特别的强，尤为突出，所以他一般都从往前开始。有些如果说他害怕对方的接球的直接就是创造进攻，他就选择发高远球，所以这个还是跟打法有关系。出界，这是多好的一个机会啊！真是，我还挺为刘鑫捏着把汗的，感觉都已经是在往前跌倒了。这个球他拍面太侧了。就向前其实轻推一下就可以。好球啊，真棒，位置非常低的一个勾对角，相当贴网，让高桥沙耶加也很难处理。11-7，又是刘鑫的领先，进入到技术暂停。你看这球多棒了，因为对方已经是一个滚网了，运气球也是运气球。对方已经是滚网了，这种球都很难处理啊，是世界级的，专门的练习都练不出这样的高水平。这也是因为他刚才的注意力下来，他觉得好像他不可能打过来，对，玩一行。王一涵和王世贤在全运会上的表现差强人意啊，但是他们也是在今年的大师赛里面就退赛了。一个运气球，对，打网居然掉在边线上。其实这个球刘星颖抓得特别好，对，发完抓刘星颖抓突击啊，对，好球，踢几个对角还是对于对方还是有一定的制约作用。其实进攻凶的人啊，他的在反手层面还是比较薄弱一些。对，他你可以看出日本这位选手，他尽可能的都是在强主动，尽量不让对不让自己形成一个被动的局面。
和林钓对角出现了失误。这球还是因为自己要求太高了。如果你说一个软压直线的话，你在跟进上网，因为你 软压完直线，流星应该是他的反拍，他的反拍要不就是放圆网，他如果说他要抽对角还是比较困难的，所以还是看你耐不耐心。对，多拍的跑动可能自己觉得有点无氧了啊，体能下降的比较厉害，像快点要分也有可能性。还是重复落点推，刘鑫正拍底线，再加一个反拍，这个还是很有想法。嗯，线路的组合。刘鑫要注意，刘鑫是正拍的同时，他也是正拍。嗯，所以他的回球就会特别快。如果说刘鑫的正拍他是反拍的话，他就会慢一些。还是在出球目的性上要加强。嗯，刚才这球日本的选手还是出球比较有目的性。对。连续的这个推压重复落点，然后再让对方转体，质量很高的过对角。这勾球还是特别好。嗯，准备充分啊，杀完球直接来到网前呢，做一拍准备，勾对角到位很早。他的勾对角也是穿到他的进攻胸，他的进攻胸对方他的挡网球就会高。刘鑫要注意自己的顺风，这几分特别关键。对，这是第一次把比分分差缩小到了一分啊。尽可能的是要把第二局咬住，因为毕竟在体能上，刘鑫刚打完全运会赶过来，还是比较疲惫的。陈敏毅和周金灿，国家队的队员和领队，前领队啊，坐在一起比较集中的位置。14-12，刘鑫领先。两分，这个球放网的质量还是很高。大家可以看到刘鑫这个回放网，刚才他的球拍啊是朝上的，所以说他是把球送过去，因为很多爱好者他会直接就随着身体的摆动把球拍直接压下来，压下来同时你的球点也就变化。其实双方想得分的话，这种无谓的失误一定要减少。日本选手换球，因为这球会打几拍就会变慢，他想加快球的速度，这样子了他好去抓刘鑫的下压的前半场的球。主动失误，明明是他在主导着这个球的分配啊。这个球明显他很主动，对，还是要求太高。这两个人也是这样，都给对方有一些送分。刘鑫在第二局的失误也比第一局多一点。假动作的放网，
两个人在底线控制上面出现了失误，真的就是这个正手对正手的直线还是打的比较多。对，觉得刘鑫应该多少放弃对方这个直线的这个位置啊，多多打打对角还是。是4-16，还是差两分。搓球真棒，搓的质量真高。张宁喊别抽别抽啊。你看日本队选手的他的站位，他压的还是比较靠前的。嗯，就因为刘鑫是顺风，对，所以说他整个会压得比较前。很快过渡一把，嗯，对角非常棒，就是应该打打对角。之前的那个直线方面已经吃了不少亏了。劈掉对角质量非常高。借这个机会趴在地上好好喘口气。这个是背对球网的一个反拍。这个反拍打的真的是很、嗯、已经到了就是没有办法的情况下。对。所以整个人都是背对着球网，完全是看不见的。他刚这个反拍只靠就靠手网在打。对。确实提出太高的要求，那正拍位置的劈掉对角没有成功，这样刘鑫距离拿下这场比赛的胜利还差两分，19-14，第二局领先了五分。其实对于心理的状态来说，他们俩是平等。这个对角变线、嗯、转点已经出现了。按照比赛的计划呢，我们等一下呢将要为大家带来的是一场混双的比赛，然后呢在下午的赛事当中呢还有一场男双。就按照这个比赛的节奏，我觉得可能会比预计当中啊早结束今天下午的比赛。嗯，它晚场的赛事是不早于7点钟，就是另外的五场的单项半决赛。直接非常漂亮的啊，然后在这个对角的线路上面取得了长点的一分，21-5，这样刘鑫在今天这场比赛里面呢还是赢得比较的轻松的。看来在上一轮比赛中呢，他的这个对手的退赛也给他这个又得到了比较充分的休息，今天还是从头压制着对手，已经率先取得了一个决赛的席位。那么是不是啊能够在决赛中碰到李雪芮，我们这个比赛呢也可能在晚上才能够揭晓了。我们稍事休息，等一下为您带来的是一场混双的半决赛，印尼的基多伯纳德斯对阵中国的张楠赵云蕾。